剑来中的修行境界是如何划分的？不同境界都有什么区别？14境的河道又是什么？在剑来世界，修行之人一律称为炼气士，没有修道天赋，只能退而求其次去修行武道的人，则被称为纯粹武夫。今天咱们就来聊聊炼气士的境界划分。点个赞，看完这条视频，你肯定可以弄清楚炼气士的开窍、结丹、原因。炼气士被划分为15个境界，其中下5境又被称为登山5境。修士牵引人体之外的天地元气来浇筑砥砺人体的皮肉筋骨血，让自身的体魄变得更加强大，这样才能在中5境的引气入窍中承受元气入体的压力。每个境界对应着不同的身体部位。第1境铜皮境，主要磨练人体外在的皮肤，修炼至大成境界，激发真气时，皮肤呈现紫铜色。第2境草根境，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，寓意此境大成者将拥有出色的血肉恢复能力。第3境柳金境，曾有一位精彩绝艳的柳姓修士，单凭炼金就直接登入上5境，成就无上仙身，堪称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故而专门以柳金命名此境。但在这个境界有很多修士想要一步登天，痴迷于参悟柳姓修士遗留的残缺秘籍，导致误入歧途，境界反而不得提升，被留在了这一境，所以这个境界又被人叫做留人境。第4境武器境，来源于一位前辈修士造就千斤骨方有1两气的说法。儒教修士在此境界有得天独厚的优势，因为儒家重视养育浩然正气。第5境筑炉境，人生天地间，体魄为熔炉，到达这个境界才算是一脚踏入了修行的门槛，体内的炉鼎已成，接下来就可以引气入体了。佛道2教修士在筑炉境的优势最大，这也是3教鼎立的原因。中5境每个境界分为上中下3重楼。第6境洞府境，人身体的府门洞开，也称开窍纳气，开始从天地间汲取灵气，人体365个窍穴就像365座天然而生的洞天福地，这也是为何说人是万灵之长。除去人诞生之际就自然开窍的7窍，男子只需要再开9个窍穴就可以跻身下一个境界，女子却需要再开15个窍穴才能进阶。这也是很多女子修士境界不高的根源，就是被挡在了这个境界。不过福祸相依，女子在此境界开窍越多，往往在中5境的收益就越多。洞府境界极其艰难，因为一旦决定开窍，就意味着人体窍穴在接纳体外灵气的同时，也会形成一种海水倒灌的险峻局面。因为体外灵气的摄取必须从天地间无数庞杂气机中筛选，一旦出现差池，天地元气就会疯狂地涌进你的身体，导致体内世界如洪水入侵一般被摧毁殆尽。所以洞府境界是真正意义上修行的第1道门槛。许多修士，尤其是野修和小宗门炼气士，因为害怕洞府失败后彻底丧失成仙的根骨，就一直停在筑炉境不敢突破。第7境观海境，取自我登楼观百川入海，挤入我怀之意，天地灵气开始扩大人体的经脉，灵气渐渐凝聚升华，开始反哺肉身，从而使得修士延年益寿。寻常此境炼气士寿命可达100岁。第8境龙门境，沉淀在丹田又称气海的充沛灵气，最终凝聚成一股精华气息，在体内逆流而上，如同鲤鱼跃龙门，成则化龙，败则遍体鳞伤。修士若是冲关失败，就会直接跌回洞府境界，丹田气海彻底干涸。这个境界是修士的第2大门槛。龙门境修士一辈子只有3次机会，所以有事不过3的说法，一旦3次都失败，一辈子就只能止步于洞府境界。第9境金丹境，结成金丹客，方是我辈人。这个境界被形容是鲤鱼跃龙门之后的画龙点睛，整座气海凝聚浓缩为一颗金丹，金丹位于丹田的丹室，并且在结丹时会形成各种不同的意境，因人而异，可能是遍布荷叶的莲池，也可能是海上生明月，日照香炉生紫焰的意境，甚至是阎罗殿18层地狱、雷池、云霞仙境等。因此修士结丹之前大多钻研一个独到的法门，用来观想天地间某种与自己心灵最契合的奇异景象。丹室的景象来源大体分为3种，可以是实地探险观察而来，也可以是诸子百家书籍的文字记载，甚至是自己别开门户的异想天开。第10境元阴境，元阴分阳神阴神2类，其中儒家多阳神，因为儒家炼气士所炼之气是至阳至刚的浩然正气，而兵家多阴神，因为元阴本源是战场魂魄凝聚而成的古代阴灵。到达这个境界，会在修士的识海之中凝聚一个如小童一样的元阴，而这个小童的模样则是和修士修行的大道相关。比如儒家的小童可能会拿着一本书，佛家的小童可能会坐于莲台之上，而道教修士的阴神除了各式各样之外，璞玉道台姿势的修士还有一个独特之处，就是天生自带一部道教典籍，能够让修士日后的修行路途一日千里。剑修的元阴则是捧剑童子的模样，但是所持之剑品地由高下之分，有些气运超然的天生剑胚，所持之剑会是那些历史上大名鼎鼎的神兵名剑。兵家修士的阴神除了都披甲戴盔之外，其他的则是五花八门，有人骑马持枪，有人背负
赋神功等。之前所谓的真佛转世，是说天生就蕴含有前世化身的阴神。道教的谪仙人、剑修的天生剑胚、儒家的读书种子、兵家的忠烈阴魂，都是由此而来。元阴镜的第二重楼就能让元神出窍远游，汲取日月精华，参霞引路，不食人间烟火。天赋超人的修士已经能够驱使阴阳元神出窍杀敌，阴神也能够白日现身，阳神在夜间对于鬼魅邪物而言，就如同人间大日。元阴也开始生出七窍，相当于人类7、8岁的孩子。所谓修士之间的天作地合，就是此境修士若是各自元神相互吸引，便可结为道侣。如果同性别的阴神也看对眼，天意使然，那么作为各自主人的炼气士也可以自己看着办。元阴镜的第3重楼在识海自成一方，小千世界。儒家君子之上的儒圣，道教的陆地神仙，佛家的金身罗汉，都是跻身这个境界之后才能拥有的称呼。同时地界的重要性开始凸显，比如在儒家的学宫书院之中，陆地神仙和金身罗汉就很难与一位儒家圣人抗衡。修士到达元阴境后，阳寿最少300年，最多则有600年。上5境又被誉为长生5境。第11境玉璞境，炼气大成，返璞归真，同时肉身趋于圆满，修炼成无垢琉璃之躯、大罗金仙之身等，寿命最少500年，最多800年，甚至1000年，身体不具任何污秽气息，对灵气的积累逐渐达到顶峰。女子修士最大的梦想就是跻身这个境界，是因为能够拥有一次改变容貌的机会，并且保证不破坏气数。因为一个人打娘胎起就成为定时的面相，其实涉及到一个人的气数，所以俗世的老百姓忌讳破相，而炼气士的面容也与气数相关。这也是修士圈子里有不怕遇到老，就怕遇到小，山中一甲子，世上已千年等说法的原因。第12境仙人境，此时灵气已经无法提升境界，修士需要以人间各种气数作为更进一步的食物。世俗之人的气数，甚至是底层炼气士的气数，都无法满足这个境界的修士，必须吞噬整个一国一朝代的磅礴气运，才能满足他们的胃口。但也有弊端，炼气士的修行和长生本身就是一件大逆不道的悖逆之举，是逆流而上，没有退路的。一旦修行，只要无法跻身最后2个境界，都会被天道碾压的灰飞烟灭，再无来世。而儒家的积极入世，佛家的劝人向善，道教的不沾因果，其实都是各教祖师爷在学究天人、看破生死后的无奈妥协之举，目的是为了减少天道的威压。长生之后才知生死之间大有玄机。第13境飞升境，已是天下的巅峰顶点，到这个境界的修士自身已经没有来世可言，所以只能破开天地屏障，飞升而去，去往传说中的天庭。一入此境界，便会被天道察觉，认为是窃取天地灵气的大盗，必须除之而后快，为天地不容。所以这个境界的顶尖炼气士轻易都不会现世，否则就要被迫飞升。第14境15境，这2个境界被称为失传2境。到达这个境界可以理解为以正天道，真正的做到了与天地同寿。其中第14境在后来被称为天人境，到达这个境界已经是剑来的巅峰战力。而15境只有3教祖师至高神灵才是这个境界，或许可以称为天仙境。有意思的是，修士修炼至14境后，便需要合到天时地利人和，可以理解为修士以自身沟通天地，并与天地的一部分产生共鸣，从而与天地共生。比如齐晋春合到3教根底，属于人和，只要有人信奉3教，他就会变得更强，这也是他境界提升飞快的原因。同时一条大道如果有人已经合道登底，那么后来者就无法再次合道，这也是于斗为了师兄寇明出手针对齐晋春的原因。而3教祖师分别合到清明、浩然、莲花这3座天下，那么这3座天下就会被他们各自修行的大道所道化，一旦被道化，那么这个世界的所有人将不复存在。这也是后来3教祖师为什么散道的原因。在炼气士眼中，没有修行天赋，只能退而求其次去修行武道之人，属于下九流。这一说法也因为在普通人眼中，武道只有9个境界。那么你知道武道的传承从何而来吗？远古时期的神道时代，神奇在上，下皆蝼蚁，任何体制都需要暴力机器，而神道的作战部队是主掌杀伐的剑主，也就是5大至高神之一的持剑者。同时任何体制也需要看家护院的安保人员，神奇做安保不合适，就从蝼蚁中选拔，也算给蝼蚁预留一道登天梯，这才有了武夫的修行传承。既然是蝼蚁，武夫的修炼过程就不能占用灵气和香火，只能练一口自身的真气，不向天地接力。武夫练到第10境3重楼神道，就会被天庭封正为神，加了一个神字，就是11境武神。小镇的青铜天君杨老头就是人间第1位肉身成神的修士。而武夫修行根脚和核心在于散气2字，所以与炼气士的道路截然相反。在炼体境界，第一步就是要将体内所有后天之气，无论是污秽之气还是精华元气，全都排出体外。而炼气士不同，炼气过程
过程需要小心筛选，尽可能截留下自身元气作为修行之路的根基。兵家修士之所以能够武夫炼气双修，必然先走武道，炼体圆满之后再炼气，然后疯狂汲取战场的杀气、逆气、死气，以此来充斥自身的体魄窍穴，打造出与普通炼气士截然不同的气海。所以兵家修士的元婴全是阴神，而武夫的境界被分为3个阶段：炼体、炼气、炼神。第一阶段炼体3境界，第一境泥胚境，巅峰圆满之时，自身如一尊泥菩萨，气神丹田，不动如山。第二境木胎境，大成境界，肌肤纹理精密，经脉被拓宽，也被叫做开山境，打磨骨骼，滴水穿石。第三境水银境，血液浓稠如水银，重量却更加轻盈，气血凝聚合一。突破此境门槛需要度过一劫，叫做泥菩萨过江。第二阶段炼气3境界，关键在于人体的魂魄胆，所以分别被叫做阴魂境、雄魄境和无胆境。尤其是在无胆境，体内养出一颗无胆是重中之重，一向被视为武夫一口纯粹真气的枢纽所在，也是武学修炼到极致的关键所在。我辈武夫迎敌道阻，可败不可退，就是把向死而生速无胆的宗旨要义体现的淋漓尽致。在暗无天日的阴森战场遗址，武夫的神意与全刚可如烈日悬空，灼烧天地，万邪必退。其次就是去沙场搏杀，深陷血战死战，最终悟得一个举世皆敌。宋长敬便是如此。第三阶段炼神3境界，又称为大宗师境界。第7境金刚境，此境佼佼者甚至可以修炼出佛家所谓的金刚不败之躯，或是道教所谓的无垢琉璃金仙之体，可以用驱使、聘请、祈求3种方式，就像请神上身一样，来加持自身的体魄，仿佛穿上了一具铠甲，化身铠甲勇士。第8境羽化境，能够虚空悬停，御风而飞，故而又称远游境。第9境山巅境，普通人眼中的最后一重境界，虽然不至于搬山倒海，却能够全列城墙，掌劈大江，一身雄浑刚气，百邪不侵，千军披役，肉体强横之极，尤胜佛家的罗汉之身。炼气士一旦被晋升10丈之内，除非有上品护身法宝，否则必死无疑。第10境止境，形容脚下的武道已经走到了尽头。武夫以一口纯粹真气温养五脏六腑，经脉百骸，跻身武夫10境后，就可以真正自成小天地，如一尊远古神奇，莅临人间。止境又分为3层，分别是气盛、归真、神道。登高远眺，俯瞰人间，气壮山河，是谓气盛，如仙人开辟洞天，将自身的武学招数全理全法融诸一炉，凝练而返璞，是谓归真。身祭神殿，我祭神明，登天之门近在眼前，是谓神道。到达这个境界后，武夫的实力已不容小觑。止境武夫的拳脚比起飞剑的威力只强不弱，气盛、归真、神道分别相当于炼气士的玉仆、仙人、飞升境。但武夫的寿命比炼气士要短很多，到达止境的武夫寿命只有300到600年。在10境之上还有一个传说中的境界，名为武神境。到达这个境界，战力可以对标炼气士的14境修士，但并非武夫已经到达尽头，就像15境并非炼气士的尽头，只是有待开发。那么如果给你一次修行的机会，你会选择炼气士还是武夫？